这一道题的话，当然如果我今天要输出一个像这样的一个直角三角形的话，那当然方法有刚讲的两个方法，那当然有几个地方可以做一个调整的。首先的话呢，我讲过了第一个，你可以从这边着手，这第一个啦。第二个你可以改这边，我刚刚讲第二个方法。那至于改哪个比较简单，我发现好像改这边比较简单，因为如果你改上面的话1到26，1.26，2 step 2的话，你要改两个地方。但是如果你改 I 的话其实只要改一个地方，所以相对起来其实比较简单一点点，我觉得啦。 OK， 所以这个地方你们可以再想想看然后呢，原来的这个直角三角形如果旁边要增加一个的话，那其实它有什么规则呢？其实它的规则有点像什么，它有点像是本来是1到13然后它突然之间变多少，变成1到25，然后而且中间是乘以2，等于是它的倍数了。 OK， 那倍数所以你可以这样啦，当然简单，如果你实在不太知道结果如何的话，你把它乘以2算了。如果把 I 乘以2之后的话，输出看看，那它结果应该是多少，应该是2到26，有没有？因为1到13两倍嘛，然后它这边就是2到26，对不对？可是我要1到25啊，那怎么办？减一不就好了？有没有？减一之后本来是2到26嘛，那如果你要1到20，那不就减一就变成1到25了吗 ？OK， 所以我们来试试看，所以这边减一啊，减一的话记得因为呢，你要先算完之后再跟前面这个乘，所以记得把它刮弧起来。如果没有刮弧，程式会发生错误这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也就是说呢，我先乘以2之后再把它减一，那执行起来的话，有没有发现结果就完成了 ？OK， 原来感觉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复杂。所以有时候程式是这样，真的想的永远比较感觉很困难。写出来说，原来是这么简单的一回事。好 ，OK， 所以这个是第一个解法。OK， 所以第一个解法好像已经算简单了。那我们来看第二个解法。你想说第二个解法？那第二个解法就是我刚刚讲的，比如1到25，有没有1、3、5、7、9，有没有一直到25，也是中间间隔2。所以呢，我们假设了，我把它改回来所以解法一。那解法二我是建议一般我的习惯是这样，我会假设要写第二个的话我会把第一个先注解起来不要删掉，因为删掉下一次如果要参加比较的话，那你程式就找不到了。所以我习惯会怎么样，先把这段程式复制一下，然后贴到底下贴到底下，然后呢再把上面这一段怎么样把它注解。那注解的话就是前面加井字号，但是因为它这边有三行，你必须要加三个井字号，所以最快的方法是这样：选取之后按 Ctrl+1 就可以让你快速的把多行程式注解起来。这一招一定要学，因为如果你不会这一招将来真的很麻烦。你前面要井字号，如果行数一多，你怎么注解？好，顺便讲一下，那你想问一下老师，那如果我要把它解开呢？前面井字号拿掉，那你是不是要把它删掉？其实不用啊。Ctrl+1 就好了，一样Ctrl+1， 它又恢复了，所以这个Ctrl+1 还蛮好用的。OK 什么都可以不要记啊，这个一定要记起来。OK， 其他这个一些小技巧可以让你程式写得很愉快。OK， 有时候如果你写程式写得很顺手的话，你会觉得写程式真的就是一种很怎么讲，很愉快的体验啊。这个愉快体验真的还蛮重要的就是不要处处卡来卡去的。反正很顺畅的，OK， 好，然后再来的话，我们来思考。所以刚刚的这个程式恢复恢复的话，我就把原来这个刮弧里面改回变成 I 好了然后我执行，再回到刚刚的这个地方，那如果说我要换个方式，解法二 ，OK， 解法一的话就是把它怎么样乘以二 I 乘以二之后减一就好了，这其实还蛮简单。可是解法二是什么？如果我今天要思考把这边改成1到26，因为1到25停下来，然后后面的话呢，2.2就是 step 二，间隔1、3、5、7、9，有没有？然后到25、26停下来，但是执行的话问题来了，
这个前面的空白就数量不对了。为什么空白数量不对哈？因为呢，用13去减，那不对啊，因为13本来你的数量是1到13嘛，可是现在是1到25，而且 step 2，那不对啊。所以你13去减 i 的话哈，显然就会出错。可是要 i 13要减后面减 i 应该是 i 应该是多少？哦，特别注意哦，因为 i 已经 step 2了，所以第一个啦，我的习惯是这样，如果 step 2的话，那我就直接怎么样，把 i 除以2就好了。OK 哈，那除以2之后的话哈，不过会有个问题，那如果除以2之后啊，当然假设啦哈，你其实有时候写程式，那你换算 i 如果除以2的话，那如果它当它为1的时候，不就 0.5？ 哎， 0.5 颗13减那个12.5颗星，所以这会发生什么状况呢？它应该会出现错误，形态错误，因为它跟你讲说星号没有那个 0.5 颗的啦。 OK， 所以怎么办呢？那你就必须怎么样，看你是要无条件进位呢，还是无条件舍去。所以哦，如果我今天我的习惯是无条件舍去，比如说 0.5 就取0就好了，那 1.5 就取1，哦 OK， 2.5 就取2，也就是无条件把小数点去掉的话，那无条件怎么样把小数点去掉？在那个什么呢，在 Python 里面有一个函数叫 int 啦，这个 int 其实任何程式语言都有，其实 Excel 也有，那 int 应该用过吧哈，就是无条件舍去小数点，好像任何语言都有这个，而且用法都一样。所以呢，我们在这边加一个 int， 啊，有没有？然后呢，把那个刚刚的公式怎么样？把 i 除以2，外面包一个 int。OK， 这个宽度不足，我把它缩小一点点。哦，然后呢，再把它刮弧起来，这宽度还是不够，我把它拉过来一点点。好。所以哦，我其实就是把什么刚刚的那个i 除以2外面再包一个 int 了。 OK， 那这样的话呢哈，它就会把原来一，比如说一除以2之后变成除以2之后 0.5 嘛，啊 0.5 舍去掉小数点那就0了。不过会有个问题，那10，所以如果你现在执行的话能不能执行？其实应该是可以执行的，执行结果会怎么样？你会发现哦，它的空白数量怎么样？好像多一个，这边变成多少？13个空白，这边变成12个空白，那这边变成一个空白。可是问题来了，我要的空白数量啊，应该是12到0啊，你现在给我13到1，那显然你空白数量怎么样？多一个嘛，那多一个怎么办？减一个不就好了？所以哦，你再把这个公式里面哦，最后再加一个减一不就好了 ？OK 哦。那减一之后的话呢，最后看一下结果了，执行 ，OK， 好，可以看到结果哈。那这是等腰三角形的结果 ，OK， 哈。所以哈，这个是解法二啦。不过看起来好像哈，如果解法一跟解法二比起来的话，当然好像刚刚第一个解法应该会比较简单吧，对不对哈？可是当然了，有的时候我们习惯就是会思考，比如说我希望 step。所以如果你用 step 来解的话，那你可能还是会需要用到解法二啦。不过像我的习惯是，反正我就是两个都想，然后我最后留下那个最简单，那就是第一个啦。因为我想想，那第一个跟第二个比起来，那第二个显然是相对复杂哈。所以哦，我们来看一下哦。所以我再把重点回一，我刚刚原来的这个 i 哈，第一个解法是乘以2减一，好，那第二个解法是。把我们的这个什么呢 ？range 后面的范围把它改成一逗点26 step 2。好，那后面的话减的话呢，就是 i 先把它除以2之后，外面包一个 int， 然后再减一就可以了哈。另外的话呢，这两个解法我印象中好像云端白板上面应该也有了哈，所以如果你们要参考那个解法的话，一样到云端白板里面。今天的话是第三个单元，第三个单元里面的话哈，应该也可以看到，我在这边在这里第几页，第12页的地方有没有？这个是方法一，解法一了哈，这个是解法二，而且我有把它用黄色的底色哈，帮各位 mark 起来 ，OK， 啊当然了哈，不是只有这两种解法，你可以想想看有没有解法三、解法四，
哦，没有关系，你都可以试试看，用你自己的方法去解都没关系。哦 ，OK， 最好是你自己想出来啊。如果你自己想出来，保证绝对不会忘啊。哦，像为什么这些我都可以很流畅的讲出来，因为这我自己想出来的嘛。OK， 那自然而然就很顺畅了。哦，啊，其实有的时候你要解决一个问题哦，那也没有那么复杂，反正就是把要的规则先想清楚，然后呢，把那个规则变成一段公式，这样就 OK 了。哦，所以你会想说，那公式哦，有时候你去看别人的写法哦，你会想说，你这个公式为什么写出来的？哦，其实它就是按照这样的流程，把那个公式，产生，然后呢，自然而然就可以让要的结果哦，就是显示出来，大致上是这样的哈。不过我是觉得最难的地方就是说，我要先去了解他为什么要这样想，这是最麻烦的地方，因为有的每个人都想不一样嘛。啊，有时候我会看别人的解法，我反而觉得你那个作者为什么怎么讲想得这么复杂啊？明明前面就一条路可以走过去，他就不走，他就要绕一个弯，然后再绕一个弯，绕很大的弯才能到达目的地啊。所以哪怕我是拿别人的范例哈。其实我说真的，大部分我都会改成我自己的解法，哦，啊，主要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哈，哦，有些书上里面的解法实在是太啰嗦了吧？啊，明明可以写真简单，你为什么不写简单一点 ？OK， 哎，真的哦，你会发现每一本书都有很多电脑书都有同样的问题，哦，所以电脑书为什么这么厚一本哦？哎，是不是跟这有关系啊？因为如果写太简单哈，哦，太薄了，没有分量。这样写多一点 ，OK， 好了，不过不一定的哈，反正每个人的想法都不一样。那哪一种解法最好？哦，我觉得哈，哎，还是你要自己想出来方法哦，是最直觉的哦 ，OK。那当然，你平常在解决工作上的问题也是一样啊，绝对不是说，你会有一个标准答案在那边让你去抄了，没有了，反正你就是按照实际上发生的问题哦，啊，你就去把那个。问题的逻辑啊，把它想出来，变成一段程式码，啊，基本上你的问题就可以彻底解决了。OK， 好，啊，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哈，啊。那这个做完之后的话哈，啊，当然就还有同学哈，啊，真的还蛮多问题的。其实我本来其实就可能就到前面就停掉了，就有同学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再想想？可不可以再帮我想想看哈，啊？因为他也想很久，他说。那如果我今天需要两个直角三角形，一个在左边，一个在右边，那要怎么做 ？OK， 那，啊，其实如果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下面比较简单了。为什么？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下面，那就复制两段，两个回圈，有没有？那就跑两次了嘛。要不然比较冲，当然比较好。另外其他做法，如果你要跑很多个的话，那你就再跑一个回圈，然后呢，看他要跑几次，也可以跑多个了。可是如果你要一个左边一个右边哦，那会有另外一个问题产生。什么问题呢？就是这个三角形这边的空白有没有，哎，那要怎么去解决 ？OK， 好，哦，所以这太复杂，有点复杂了。OK， 所以如果有兴趣同学哈，哦，思考看看，哦，啊，如果你可以想出答案的话，哇，那其实还蛮快的，我是觉得还蛮愉快的啦，因为这是你自己想出来的，你会觉得，哦，原来我也可以写得出这样的程式。OK， 哦，所以想想看了哦，尽量我是建议各位可以花点时间研究啊，不一定要马上有答案，你暂时没答案也没关系，或者等到你有空的时候啦，或者你等到你觉得不知道要做什么事情，可能放假啊，想发呆哦，发呆的时候想想看程式怎么写，哎，也许就可以拿这个来想想看哦。OK， 啊，其实跟各位讲哦，像这类的题目。太多了，哦，太多了。其实坊间书籍也有啦。啊，如果你实在没有那种题目可以解哦，我其实云端上面有放很多的证照考试题目，就类似像这样。OK， 你不见得一定要去考证照，但是你可以拿那个题目来玩玩看，一个 input， 一个 output， 啊，哦，比如说我希望输入什么，输出什么，哎，它会有一些题目说明，然后你就按照题目说明，可以把结果做出来。哎，那表示说哈，哎，你是真的学会了。啊，其实程式在解决什么？那不外乎就解决这东东这资料流的问题嘛，就把资料倒进来，然后啪啪啪啪，让它去它该去的地方，
哦，那最后的话呢，可能最后呈现出一个表格吧，就报表，啊、哦，要不然就呈现出一个视觉化的一个图形，让我们可以很方便的知道说，哦，我以后要判，我要做一个决策的时候，做什么样的决策会最好，有没有？不然现在已经有 big data， 但问题你不会用 big data 的话哦，哎，那就是一个大问题，有没有？现在所有东西哦都有 data， 但问题 data 你要怎么样可以把它马上呈现出一个你可以当成什么参考的一个报表了哈，一个那它报表最简单当然用图形化 ，OK。所以请各位哈、哦、想想看，底下刚刚第一个就是那个等腰三角形，那另外的话哈、哦，如果要上下左右再增加的话，要怎么做哈、哦？